紧接第2题，睡眠呼吸中止症会造成身体缺氧，增加疾病风险，但很多人又不自觉。一般人可从脖围做简单判断，男性超过38公分，女性超过多少就代表脖围过粗。我知道，一看腰围是腰围8、90啊。我们写好那这是脖围，我就不知道应该是。人家常常你的脖围就是你的腰围。乘这多少就是你的腰围，你们的常识都太低了，来上这种节目。可是我们就是因为这样才会听得进去嘛。猜一下嘛，猜一下。猜嘛，你猜嘛，你猜。我猜，我就不要让我猜对。猜错了是你的啊。我猜不让你看。咦32、40，答案是35。你看那个主持人，还说我们知识不够。我搞。我是故意错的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因为你们不对，我也就算了，不要写对了。哎，这也算是影集吧？好不好？一般来讲，除非有特别的问题，不然是成正比。为什么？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候群啊，其实它有2大原因，一个叫做中枢型，一个叫阻塞型。那大部分是阻塞型。那中枢型是什么问题呢？是我们大脑比如有中风啦，或者受伤过，那影响我们的呼吸中枢，那我们就不懂得要呼吸，那可能睡觉的时候就有一段呼吸停止，这叫中枢型。那所谓阻塞型呢，就是顾名思义嘛，就是这上呼吸道有阻塞。那大部分的原因是，比如说随着年纪，那我们的肌肉松弛，我们躺下来肌肉就会后仰，那就挡到了。那但是其中有一大部分不是因为年纪的关系，是因为过胖。它表现的症状啊，其实就是通常是枕边人发现的，就我另外一半怎么最近这个睡觉打呼啊，声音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但是很特别哦，他到有一天就发现，他本来都是很规则在打呼，怎么会中间有几段不打呼了？他就觉得怪怪的，我老公是跑掉了吗？就一转头没有，还在，但是嘴唇有点发黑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这个脂肪啊，随着越来越胖，压到这个上呼吸道，然后他就又加上睡眠的姿势就挡到了，那就有一段不呼吸。那这是大部分是枕边人发现，当然有少部分人是自己发现，他可能隔天睡起来，发现他睡眠品质很差，越睡越累。对，他越睡越累，没有错。他自己发现，好像快没有氧气，他就惊醒，所以他睡眠品质很差。那大部分我们现在因为越胖的人越来越多，都是这样方面的问题。那我过去呢就看过一个案例啊，就是他45岁，然后他体重大概100公斤，那就是晚上就是有这样情形，太太就叫他去检查，那看了耳鼻喉科、神经内科，还有这个胸腔内科，那诊断出来是这个呼吸中止症候群，然后要他减肥，先生就偏偏不减，除了不减呢，睡前还喝酒，那喝酒又会加重更严重，对，更严重，没有错。那后来他来找我减重，因为我自己除了是急诊医师，我也是减重专科医师啊，所以他找我减重。那在1个月内，他只先减了3公斤，但症状就很明显的改善了。因为脂肪就变少了，所以其实这些都是跟这些代谢症候群、肥胖是相关的。是。那这个呼吸中的代谢症候群啊，如果不处理，甚至有可能突然心律不整，那甚至有的人他半夜就猝死了。所以它是非常危险的一个疾病，要尽早去处理。真的，我一个朋友很胖，你知道吗？因为那时候我们出国去玩，然后有时候太累了，比如在沙发上睡着了。会这样子，会吓死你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他怕一口气喘不过来就走了。还先帮他睡一睡，睡到一半溺水啊！真的很恐怖，很可怕。最后一题，像我们领先1分哦。3比2，哇，这一题要赢哦，不能平手哦。这一题好像要认真喽，我们要认真喽。来看最后一题，轻松。缺乏肌力常常会被人笑是弱鸡，请问成年人大多数在几岁的时候肌肉量会开始下降？这一题我们绝对不能再让了。我这也不能写错了。几岁吗？请问几岁？成年人哦，大多在几岁开始肌肉量开始下降？我觉得其实差不多。我觉得好像不会很老，差不多。你已经过了，不会很老。来，请翻盘。哎呦，哇，偷看我的。哎呦，先看我先写的。答案就是哎呦，这才不难，很容易误会啊。世界骨质疏松基金会有做过一个统计，过40岁之后，每10年你的肌肉量会下降8%。天哪！如果是70岁以上的长者，每10年会下降15%。哇！也就是说，你年轻的时候储存的越多肌肉量，越多老本，你未来就是肌少症的这个
年龄呢会越往后推，就不会那么早就肌少症啊。肌少症它其实有点像是慢性自杀一样，你一开始早期的时候可能不会感受到有什么生活不便的问题，对。但是随着它越来越严重，你会发现你出门走路越来越累啊，上下楼梯越来越容易喘啊，就开始不想动了。当你不想动之后呢，你的心血管可能也开始会出现问题，久而久之可能就会出现刚刚讲的那种代谢性症候群。所以说，肌少症这件事情并不是只有单纯肌肉的问题，它会影响你整个身体的新陈代谢。所以说呼吁大家一定要养成规律的运动的习惯。我妈妈以前那个脚程不好的时候，肌耐力不行的时候，你看她走路，一只脚在走，一只脚在拖着走，没力拖着气，没力气。然后下楼梯的时候，她是倒退走的。因为她膝盖也不给力，后来我就发现说，哎，我婆婆也这样子，就肌耐力不好，脚程不好，逛街走一走就停下来了。然后呢，爬坡来说啊，外窜，其实不是喘，是她没力气。直到有一次我婆婆背背喽，平路这样走，走到捷运哦，走，她竟然正面扑街倒下去。哇！想说你是不是踢到什么东西？没有，其实就是自己脚没有抬高，抬到自己的脚绊到，一个踉跄就正面摔下去，很惨，直接牙齿穿透他的上嘴唇。所以我就跟他讲说，哎，我们一定要保健品来补健你肌耐力的不足。这个白金蛋白，它可以说是乳清蛋白界的劳斯莱斯，等级很高，它有特殊的过滤技术，保留了非常珍贵母乳里面才有的乳铁蛋白，还有免疫球蛋白，还有31种的营养素在里面，这样一杯哦。等于是2杯牛奶的蛋白质哦，所以那个含量就很高。然后你觉得那味道适口性，就像喝鲜奶的那个感觉。但是因为大家对乳清蛋白有点误解，就是哇，那个蛋白会不会有那个奶蛋的那个腥味？它没有，它真的没有。然后我自己就很友好，要让我婆婆吃得更好，我会再加一点加味。比如说老人家吃一点坚果类，或者加一点芝麻，还是你想要加一点蓝莓，味道都非常的好。所以你试试看那个口感。聪明呢，我健身完都喝这个。对呀，我也是啊，健身完补充蛋白质。是啊，如果你担心你的钙质摄取不足的话，这一包等于21杯豆浆里面的含钙量。那很多很棒。然后其实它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红枣钙。长辈朋友像我们是熟龄以后，钙不能够乱补。有的人不一定能够吸收，红枣钙就可以快速的吸收，快速到让你喝下去就直接你就吸收掉了。最重要的是里面还有一个脑磷脂，脑磷脂很适合我们这个年纪的人多补充。你多喝一点啊。对，事情多，思绪会很庞杂，那就会发现说，哎，我每天这样喝一杯的时候，那个组织能力、那个逻辑，尤其在主持节目的时候，我们在跟人家讲话。你如果专心在想你的问题，你就没有在听他在讲什么。对，然后你就要把自己要讲的跟别人有说的，还要把它融会贯通，再把它组织起来。我就发现，哎呦，清晰呢。那娥姐帮我们示范几个动作嘛？像我们欧巴桑萝卜腿是不要害怕的，是不是？医师，这个腿围表示我的肌耐力不错。还有哦，我们跳16多，好厉害！重点你看到没有？我穿的是高跟鞋，超厉害的，可以这样子跳，很厉害。高跟鞋是不是很厉害？很厉害。你刚刚那个背影好看很多啊！你一转过来，我又回到现实啊！没有，像我们到了这个年纪，我看到我的婆婆妈妈，她们都有肌耐力不足的问题。在我现在已经要奔6了，我现在再不去补，要带核实。对，所以劝大家40岁哈，记得抗战嘛，加油啦！我们结算一下成绩啊。哎呦，平时要看成绩的。那我厉害队还是输了1分。输1分啊！哎呦，怎么会这样呢？4比3。我这个应该加10分的呀。奶哥的专门爱的小手段。今天改这个，做着示范。通常我跟你讲，通常脑子不好的都会先做。哪有？我脑子清晰的嘞。欢迎收看《小气大财神》。你看我肌耐力很会打，强哎。这不是表现会不会痛？你很准哎。这样会不会打？完全不痛。没有不痛，我一点都不痛。他站不起来。真的不痛。下面一位杨波老师。下一位。对。直接来，没关系。袜子脱掉了。我本来想穿着鞋子的，来。哇！谁做不到？
好，谢谢，现在开心啊！哎呀，今天聊了那么多影集啊，对，所以你也没想到，有时候身体怎么样，居然是缺水啊。对呀，那么简单的东西，好不好？各位要多注意自己的身体啊，不要等到事情啊真的到了我们自己身上的时候，那时候很难挽回，对，好不好？祝大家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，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。